开到了。对啊，你好像也蛮开心的哎。一连4季第一次开到电动车。的确，因为上次你在新竹就有预告说我们可能会开到一台纯电动版的车款。就是宁静致远，我想这就是电动车的魅力。如果你要追求极致的安静的话，电动车我相信是许多人的首选。没错，而且为了这次的一个车款，我还特别安排了适合它的行程，因为毕竟我听到 Suzuki 我就会有一些阴影，怕你带我去一些很奇怪的地方。Suzuki 本来就应该要去奇怪的地方啊。没有，人家是电动车，好不好？我们就是安静，主打安静舒适就好，好不好？好啊，我看看你这次要带我去哪。OK。我本来以为啊，eVitara 它其实是在 Vitara 原生上面去做改动，把它变成是电动马达。但我发现啊，现场看到，长相跟内装是完全截然不同的座驾，因为它名字都叫做 Vitara 啊。取名会这样子取哦，绝对其来有自。但我相信很多人都会觉得，eVitara 这辆车好像有一种横空出世的感觉，忽然就出现。对啊。但其实啊，这辆车之所以会命名为 eVitara， 绝对有它背后的精神跟故事。首先要提及的就是Vitara 车型从1988年问世以来，就是折中越跟舒适性而诞生的车款，这可以说是它的精神所在。也就是说，对于Suzuki 来讲，所谓的跨界，并不是只是车身外形而已，更重要的是使用方式，让这辆车可以在休旅跟越野当中，成为一辆独一无二的主角。那 Vitara 这辆车呢，它当初在取名的时候呢，其实是从拉丁文 Vita 这个词来的，意思是生命力。生命力？对啊，有没有？你开着 Vitara 车系，你就应该要上山下海，做一些展现生命力的事情，这样才对味。它的标配的概念啦，是不是 ？My God， 听起来就很恐怖。还好吧？你看我之前开 Vitara 也没有带你去什么恐怖的地方啊。但另外要提及的一点就是Vitara 这辆车呢，在日本国内的命名叫做 Escudo。什么意思？这个名词呢，是19世纪西班牙在中南美洲殖民的时候所使用的货币。货币跟生命力其实是不一样的东西耶。没有，我发现其实还有连结哦。说我只要有货币，我就会有生命力，你说是吧？你这样讲好像没有错哎，对不对？忽然觉得很有道理了。突然觉得很需要生命力。对。那所以你刚刚听我这样子提及它的过往，就知道eVitara之所以会这样命名，就是因为它继承了 Vitara 车系所具备的精神。即便电动化了，采用的是马达，可是本身所具备的底蕴依然是属于 Vitara 这一个车格和概念里面。那原厂在疫情过后的2023年，就在印度车展上面先发表了一台概念车，名为 EVX， 当时就已经具备了我们现在看到的这一辆 eVitara 的雏形，应该说非常的接近。那紧接着在2024年的11月呢，量产版正式发表，并且命名为 eVitara， 大家才恍然大悟原来这辆车从始至终原生自 Vitara 车系，并且是在电动化的概念之下继承过往的精神而来。虽然两台车都是用 Vitara 去命名没有错，可是其实它们不一样完全不一样。像 eVitara 它就是原生就是纯电版的车款。对啊。但是eVitara 在整体设计上面其实取材了许多过往 Vitara 车系的精神。举例来说，其实这个车系前3代是具备3门的版本，甚至前1、2代还有推出敞篷版。真的假的？超帅，对不对？所以这么帅的风格，一定要在 eVitara 上面继承。这也就是为什么它的后门把是常用彩虹逆式，让你看起来外观有那种3门头的风范。真的，难怪我刚刚上车我找不到后面的把手，想说这个车是……你要打开后门干嘛？反正你又是坐前面啊。没有，其实不是我的问题，其实我根本就可以不用开门因为会有人帮我开啊。你说是不是？港旧隧道，苗栗很知名的景点，对吧？你应该是第一次来吧？对啊，这未免太壮观了吧！而且满满的都是红砖。
哎，你讲到一个重点，可我们呢，如果走进去会更漂亮。哦，这个隧道啊，它也是一个旧海线的铁路隧道，从大正11年，也就是1922年的时候兴建的啊，日治时期。哎，没错，因为日治时期那时候在台湾做了很多铁路的工程。其实，在这个隧道，我觉得它最特别的是，就像你刚刚有提到红砖的部分，真的是手工一颗一颗砌上去的。使用的是圆拱力学，所以它没有用到任何一根的梁柱，真的很漂亮哎。没错，而且它这个隧道群其实是有3个隧道连接而成的。哦，你现在看到的这个31号隧道也是最长的，有279公尺，这么长哦。而且这个隧道不只是可以走路，还是可以骑自行车进来逛逛的。这浩大工程呢，可以用人工砌砖做成这样的圆拱形，而且我有发现，因为是铁道的关系，所以在修复的时候特别做出这一种整木纹。那你看到它里面呢，其实最特别就是它的七彩灯，走进去很像进入的神隐少女的世界。你现在对我来说，在我的心目中开始变得高大了，因为你居然知道这种秘境。对，它真的很棒，也是适合你的秘境。还好没有把3个隧道都走完，光走第1个角就酸了。就说要走完，你又不走，反正你就适合在车上的人啊。可是我刚刚看了一下，我发现它跟燃油版比的话，外观啊更加有肌肉线条，有野性的魅力，看起来像那种猛兽出闸的感觉。你有没有觉得？猛兽出闸是吧？对啊。我必须要说啦，你这一个形容词相当的精准，因为 eVitara 在设计的时候就是以金属猛兽为灵感所打造出来的纯电座驾，而且整体的身形更回归到 Vitara 本身所具备的生命力。对啊，生命力。等一下上车，我再好好跟你讲讲这辆车为什么会这样设计啊。哈个头。我们刚才不是有提到啊，就是外观是以金属猛兽为灵感发想出来的车款。那其实这个从概念车时期就具备这样子的轮廓。其中啊，最显著的部分就是头灯采用3点式的矩阵设计，而且也同样在尾灯上面是呈现。那值得一提的是哦，当初概念化时期，车头其实是更加的直线平整。可是呢，来到我们现在开的这辆 Vitara 量产之后呢，就会发现车头特别加了一些斜角出来，整体更加的流利，配合车身这样厚实的轮廓，并且自带肌肉线条，整体看起来更加的壮硕。真的非常有分量。但我觉得它的颜色也有加到。对，没有错。这一个颜色啊，绿中带棕，是从当初概念车 EVX 发表的时候呢，沿用下来的色泽。而且这一次原厂啊，我觉得蛮有诚意的，就是提供的色泽共有5种，其中我们现在开的这一个色泽还有白色。如果选择的是具备双马达的 Ogre 1车型，还可以挑选凸痛双色，也就是从 A 柱开始到车顶都是采用漆黑色泽来呈现，营造出更加锐利的视觉感受，就好像是悬浮式的车顶一般，让它看起来又更有那种魄力跟野性的感觉。对呀，为什么会叫金属猛兽？绝对是其来有自。对的，毕竟金属猛兽要去的地方，一定也要符合它这个猛兽的词，你说对不对？那所以等一下我们要去哪里？我们要去露营啊！我们等一下去露营？对啊。为什么要去露营啊？怎么了？不喜欢露营吗？你是不是因为我每次开到10K的车就会带你越野亲身不满，所以呢，你就会特别要挑一个会让我同样也很不满的景点，又要去住帐篷，有点想到我的实力。没有，我跟你说，这次我是来报恩的。这次你去，你一定会觉得很惊艳，第一次来全新的体验这样子。不是你一露营，我就必须要烤肉给你吃，干我还拍面啊？我有就跟你说我是报恩的咩？那你是雪山上的还是酱板鸭？我是那只酱板鸭。因为辐射吗？你才酱板鸭，你更黑。
怎么样？合格吗？你终于在惊险万分当中做对了一件事情，就是露营车。对，你跟我说要露营，我本来想今天天气虽然有点阴，但是还可以接受，谁知道忽如其来的滂沱大雨就这么下了下来。唯一让我感到庆幸的就是我今天开的是一辆双马达4驱的电动车。我其实有感受到你那一路上一直的焦虑，只是你都没有讲。我想说这种天气你叫我露营，到底是不是要我的命？不过我跟你讲啦，毕竟我们开的这个车，它是我们这4季以来唯一一款纯电动款，对吧？对。我们这次做的这个露营车，也可以说是这4季以来我们第一次做的一个比较不一样的形态。对，真的是让我压力瞬间释放。真的，你有释放，你瞬间笑起来了。我们今天住的这个地方是小巷清风，全部以露营车为主。那他们露营车也蛮特别，他们是有特定选一个品牌。这个品牌超级有名，在美国。对啊，美国非常经典知名的露营车品牌啊。我那时候一看到 Extreme 你居然知道？当然，车美我怎么会不知道？全台也是非常少数有进口这个露营车我们坐进来，你看坐在这个沙发区，空间又很大，2张单人床，你要的什么都有，而且还有独立的卫浴设备。我就远远一看，好几座的银色大胶囊就停在那边，对，豁然开朗。你好像真的很开心对，真的是开心。对啦。而且主要是这个地方真的也蛮舒服的。如果天气好的话啦，其实这边是可以看到鲤鱼潭的，你知道吗？不会，没关系。既然住到这个里面，天气不好，我觉得也无所谓，因为那种密闭感让我觉得非常的安心，这非常适合我这种 island 单独待在里面就不用出去了。真的不过我等一下我们呢还是要出去吃一下晚餐，好吗？我在想说，就是如果未来有没有可能握着这样的露营车出去旅游？这在台湾还要另外考驾照真的？不好意思我还没有。你去考？我不要。你就去考？我不要。快点啊！就这么决定了。